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我知道很多观众在等我这期视频的更新，因为是一款非常受关注的手机产品，就是小米今天最新发布的千元机系列红米 Note 17系列，一共2个型号 ，Note 17标准版和 Note 17 Pro， 哪一款更加适合自己？看完这个视频你就知道了。按照节目的惯例，还是会先从更便宜的 Note 17标准版开始讲，然后讲 Pro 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有利于你们的选择。那首先，由于今年行情的关系，内存涨了好几倍，所以今年各个大品牌发布的1000元级别的这样的手机呢，通常都不再主打性价比了，主打的都是抗造耐用的这样一个定位。那如果说是更注重性能强劲这方面性价比的观众和用户的话，你们直接去看2000多甚至更贵的机器就可以了。Note 系列是不适合你们的。因为没有办法，今年的行情就是如此，1000多的机器在今年都只适合基础的体验。所以说呢，这2类的使用群体，一个更注重基础的体验，一个更注重性能强劲，甚至说要打游戏的选手，那么这2类群体他们的预算也基本上也差了1000块了，所以还是要先明确一下它的产品定位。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Note 17标准版外观材质的部分，采用了全塑料的机身，这个是没有什么毛病的，因为它的产品定位就是如此，而且也主打抗造和耐用啊，其实要比玻璃更加耐摔一些，是吧？因为它这样的机器通常也比较抗摔一些。然后它是 IP65 级别的防尘抗水的规格，那么它的防水能力是不如 Note 17 Pro 的，因为这个是标准版，但是日常防个泼溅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不小心泡到水里可能还是会进水短路啊，但是防泼溅是可以的。如果说你这个日常啊不是那么容易泡水里面，它也可以啊，也不是不行，但是它没有 Pro 这个定位高啊。然后我们看一下长宽高的部分呢，79.14毫米已经属于一个非常宽大的机器了啊，因为这个 Note 17属于一个超大屏幕的手机，比你在市面上看到的绝大多数的手机的屏幕都要更宽更大一些啊。那么它也是有好处的，就是更爽嘛，因为大屏就是更爽，尤其是喜欢看小说的人，用这样的一个1000元机来多看一些小说，能显示更大的字啊，更多的内容也是有好处的。但是这么大的手机，你单手打字肯定就特别吃力了啊，就肯定是要双手的，而且你的兜需要大一点啊，你的裤兜口袋需要大一些。8.26毫米的厚度还是可以的，在一个可以接受的范围。225克也属于一个不轻的重量啊，但是结合它这么大的屏幕和尺寸啊，也算是做的不错了。那我觉得整体的机器控制的还可以啊，它的外观没有什么大的毛病。那么需要注意一点啊，它的尺寸更大更宽呢，并不是因为它的工艺比 Pro 更差啊，而是因为它屏幕的尺寸比 Pro 要更大啊 ，Pro 是要比它小一圈的啊。他们的产品定位还是有一点点不同，虽然说都在 Note 17这个系列里面，但是它其实还是2种东西。这个标准版走的是一个超大巨屏的这样的一个体验啊。那么每一个红米啊、小米的产品都会给一个示意图啊，这里大家其实能看到一些端倪，它只有底部的扬声器啊，后面也会说到的。那么需要值得注意的一个点，可能有部分用户需要的就是它在插电话卡的这个位置是可以插这个 micro SD 扩展卡的。如果说你并不是双卡双待的选手，你是单卡的选手，那其中一面是可以插入一个扩展存储卡的啊，就是 SD 的扩展卡。如果说你觉得我就用这个最低配，比如说它最低配是8+128的，那么我有存储卡可以扩展更多的容量，可以存一些图片啊，存一些歌曲什么的也是可以的啊，甚至有的人拿它存一些网课啊都是可以的，对吧？那么这个功能还是比较好的，那个 Pro 就是没有的。这个 Note 17标准版有这个功能啊，这一点是有一个小小的区别，在这里说一下。好，那接下来说一下它这个7英寸的超大 OLED 屏幕，那确实是够大了啊。然后峰值亮度他说可以达到1800尼特，但其实这个屏幕的规格呢本身不是很高。大家看一下，7英寸的 1080p 的 OLED 屏，然后376的 PPI， 那么换算下来的话，它其实清晰度不是特别的高啊，只不过呢给到你一个超大屏幕的体验啊。那么这一点呢，其实也是有不同的受众群体和不同的喜好的。如果说对屏幕的清晰度看的不是特别重的用户，你觉得它对你来说也够清晰的话啊，你只是不追求极致的清晰，对吧？那么这种清晰度呢，你拿来看小说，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虽然文字不是那么锐利，但是它可以看更大的字，可以显示更多的内容。那我觉得像这样的一个1000元机呢，超大的屏幕也会给到一个比较好的体验。
那有的人会说了，哎，我买给家中的长辈，他的视力也不是说特别好了，对吧？就是长辈年纪比较大的那种，那么这样的清晰度之间的差别，他可能也分辨不出来。平时可能就看个视频了，或者说看个直播了啊，包括听书了，对吧？然后有的人可能就喜欢看看小说呢，有些年轻一些的，对吧？那么这种情况下，这个7英寸的超大屏幕呢，还是会给到一个不错的体验的，我觉得。那么如果用一个 LCD 的屏的话，这么大的屏就会导致这个机器变得更重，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方案呢，也算是一个不错的方案。就是说这个产品在一众1000多克这样的一些手机当中呢，它还是有一定的差异化。就是说在这些比如说1223里面的这些机器来讲，它能给到一个更大的屏幕啊，还是可以切中一些大屏手机的一些用户群体的啊。那么这里有一个前置800万像素的镜头啊，日常聊个天还是够用的。当然你就不要指望画质高了，还给到了一个屏下指纹啊。你看它在千元机上没有给你侧边指纹哦，是给到一个短焦的屏下指纹，因为它是一个 OLED 屏幕，所以说它可以用屏下指纹，它是比较薄的，对吧？那么也支持到一个 P3 广色域，但只有8比特色深啊，它的色彩丰富程度也是不如 Note 17 Pro 的啊，但是它的屏幕要比 Pro 更大啊，这是它不一样的地方。那同样呢，也支持到120赫兹的高刷，当然了，因为它这个机器用的是低端的芯片，它不可能全局都是120赫兹了，大部分的应用可能都会进行锁帧这样的一个处理，来保证它的流畅度啊。那么这个也是显然的啊，也没有什么可说的，主要是屏幕大，这是它最大的一个特点啊。但是清晰度呢，肯定也是不如那些高配的那些机器了。所以呢，这个屏幕就比较适合那些对清晰度要求没有那么高，然后或者说喜欢看小说的电子书这样的人群啊，确实是挺适合这样的大屏幕的，它都有自己的受众群体。那我觉得这个7英寸的超大屏幕可能会成为很多人选择它的一个理由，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差别非常的明显，因为它的屏幕特别的大，对吧？好，那接下来说一下核心性能的部分，采用的是第4代的骁龙4处理器，那么这就是一个低端的处理器，它只能满足最基本的需求。那么能不能玩呢？它在娱乐上只能玩一些特别小的游戏了啊！你要说玩一些稍微大点的游戏，它是肯定会卡的，不卡是不太可能的。甚至于打开一些购物平台或者说外卖平台的一些软件的话，它的速度加载的速度也不会特别的快啊，因为它的处理器属于一个比较低端的。低端的好处呢，就是比较省电，它的功耗也不会很高，但是它的运行速度就不会很快了。但是如果说像很多人把这个 Note 17买给一些长辈用，行不行啊？当然是可以的，但前提是它的需求不是很高。比如说他也就是看看直播、听书这样的选手，那么这样的长辈用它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因为刷个短视频、刷个直播呢，也不需要配置特别的高的。那么如果这位长辈他的视力也不是特别好的话，他的眼睛可能也分辨不出来这个屏幕的清晰度特别高或者说一般般的这种情况下，他觉得都够清楚啊，那这个大屏的 Note 17加上这个低端的性能也没有什么问题啊，只是说年轻的选手你想用它打游戏就不要想了，它只能作为一个基础体验的一个工具。那给到是一个 Z 轴的马达，这个就无所谓了，我觉得这种千元机可能大家对这个震动震感的要求也不会特别的高了。然后它可选的配置最高配就是8+256了啊，这里它官方就直接告诉你了，8+256是最高配置了。那么最低配是可以选到一个6G 的啊，其实它应该是有一个6+128这样的一个配置的。你看它小米官网还打错了啊，我都是从官网截下来的，它官网还写个126GB 啊，应该就是128和256啊，最高就是8+256了啊，你最低还可以选6+128。那可能有人会问了，我就给家里的长辈，他真的就是低需求的这样一个用户，可能就像我刚才说的，就看个直播听个书，那么买这个最低配6+128行不行？其实也行啊，其实也行。但是请注意，但凡你的需求会更高一些的话，你运行的程序会更多一些的话，那么这个配置无论是高配还是低配，哪怕你选这个8+256，它可能还是会卡的啊。那么这点还是要注意一下。那么给到的内存是 LPDDR4X 加 UFS 2.2的闪存，我觉得还可以了啊，在这个产品定位下是可以接受的一个水平。但是你千万不要因为它的屏幕特别大，就以为它是一个特别适合高性能娱乐的这样的选手啊，它并不是，它还是一个非常基础的一个体验。好，接着往下看，电池上呢给到一个8000毫安时的电池啊，那么这样的话加上低功耗的芯片，它日常的续航基本上也没有什么电量的焦虑，因为它虽然屏幕特别的大，但是并没有给到你一个分辨率特别高的屏幕，所以说整体来讲，整机的功耗还是比较低的，一天充一次，基本上没有什么电量的焦虑。
那如果有的长辈他连视频都不刷啊，直播也不看啊，只是当做一个普通的功能机在用的话，甚至2-3天充一次也是有可能的啊，也是有可能的。但是现在很多就是说上了年纪的老人家，比如说70-80岁的，他们也都很喜欢刷视频，是吧？现在这样的老年人特别的多，所以说你要是说真要2-3天充一次也有点难，可能也就是1天充一次了啊。但是1天充一次，它是可以重度使用，没有什么问题的。那它的充电速度呢还行吧，也不是特别快那种啊，45瓦的充电器，然后也支持 PD 的这样一个协议，那么还支持到一个有线反充啊，也就是说你真的需要给其他设备进行充电的话，还可以把这个手机临时当个充电宝来用啊。那么45瓦的充电充这个8000毫安时的电池大概就1个多小时吧啊，可能不到1个半小时这样啊，平常可能充1个来小时也就够了啊。充电速度还行吧，不是特别慢，但也不是特别快那种，因为它电池算是比较大的了。然后它还支持到一个智能充电，红米这个智能充电什么意思呢？就相当于其他品牌的那个旁路供电了，就差不多了，可以边充边玩啊，减少电池的发热和损耗。那比如说有的时候正在刷直播的时候还快要没电了，是可以边插着电一边刷直播一边看视频的。打游戏就算了，这个手机打游戏就算了啊，基本上还是会比较卡的，就是你日常的娱乐一下还是可以的，但是说千万不要说追求性能的那种打游戏啊。那么电池是单电芯的，寿命也会比较长一些啊。好，接着往下看，那么它的摄像头呢就给了一个5000万像素的主摄了，后置一颗镜头啊，带一个小闪光灯啊，然后前置呢后置呢都是拍1080p 30帧的最高帧率。你只能说扫个码那个水平了啊，当然简单的记录一个生活也不是不能拍啊，但是就是一个扫码水平的机器啊，支付什么的肯定是不受什么影响啊。好，接着往下看，那么它是一个单扬声器嘛，前面已经说过了啊，但是它这个单扬声器呢支持到一个很大的音量啊，就是说虽然说它没有那种立体声的效果，但是说可以把音量调得很大，不用怕老年人听不到铃声响啊，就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水平。但是呢，这个单扬声器它的规格还是没有 Pro 的规格高啊。首先 Pro 呢跟它不太一样的是 Pro 是立体声双扬声器，而且呢 Pro 的下面这个扬声器的音量还会更大一些啊。那么这个东西还是规格不一样，但是它能够支持到一个比较高的响度，不用怕听不到铃声的啊。所以这一点呢稍微有一点点遗憾，对吧？因为它给到一个这么大的屏幕啊，其实是可以给到一个稍微好一点的影音娱乐的效果，但是它只给了一个单扬声器，很显然它注重的甚至不是娱乐的体验，对吧？只是一些非常基础的体验，但是给到你一个非常明显的差异，就是屏幕特别大，对吧？然后大家看到它的 WiFi 是 WiFi 5的级别，蓝牙是 5.1， 也不是最新一代的规格了，但是说对于相关的用户群体来说不影响它的使用。蓝牙耳机呢，即便你用的是一个新款的，它也可以向下兼容到蓝牙 5.1， 都是可以连接上的，没有什么问题。那多功能的 NFC 啊，这个门禁啊、地铁、公交了什么的也都可以做，红外遥控器也有的。然后它这里告诉你呢，它那个存储卡那个位置是最高可以装一个2TB 的 SD 扩展卡的啊，这一点还是说一下。就这个型号呢，它支持到这样的功能，确实是有需要的人群的啊。然后 5G 频段支持的也是不是很多了，肯定是没有 N79了，但是大部分 5G 的频段在咱们国内这些套餐使用都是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的啊。然后单频的 GPS 和北斗，很显然呢，这个比较低端是吧？就是不支持高精度的手机导航。如果说你依赖手机导航的话啊，这个 Note 全系列，无论是这个 Note 17标准版还是 Pro 呢，它都没有那种高精度的手机导航。能不能用呢？肯定是能用手机导航的，但是可能在你移动速度比较快的时候，误差会大一些。它是没有高精度的手机导航的，这一点还是要注意一下。那么他在发布会上呢，还宣传了这个 AI 的防诈骗，对吧？那么其实你不管选这个低端产品还是选更贵的产品呢，它也都支持这样的一些功能有就是比没有好的。如果说真的是考虑到给长辈使用这个手机的话，一定要帮他设置好这些防诈骗的功能啊。好，接着往下看，那么这是它这个包装，会送你一个手机壳啊，当然不是跟手机一个颜色的，不过也可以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卡针、充电器、充电线啊，该给的是都给了，别的就没有了，会送一个不是透明的啊，是带颜色的这样的一个手机壳。好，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Note 17 Pro 了，它的配置会更高一些。那其实在外观和做工上要显得比标准版稍微精致一点，但它依然是全塑料的这样的一个机身啊。但是呢，有一点不一样的是，它的内框用了一个金属的内框，它的外框呢都是塑料的一个中框，对吧？但是它内框加了金属的内框，是为了让这个机器更加坚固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设计。然后它的宽度呢是稍微小一圈的啊，78.27毫米了，但是它的厚度要比标准版更厚一些，8.46毫米这样一个厚度，226克，它的重量跟标准版是差不多的啊。那么整体来说，它的屏幕是要比标准版稍微小一圈，但它依然算是一个比较大尺寸的机器，还稍微厚一点。那因为是 Pro 呢，还多了一个颜色哈，它是4个颜色，没有那个绿色了，但是有一个蓝色，然后还加了一个白色在这里啊。那我觉得黑白肯定是更百搭的，包括它这个紫色也可以，对吧？就是比较常规的一个颜色了，设计上都是比较简约的啊。然后我们看到 Pro 就有一个比较大的优势，在于它
比较高等级的防尘防水的规格，66、68、69、69K 都是支持的。也就是说，不小心泡在水里了，半个小时之内把它捞出来都是比较安全的。但是这里可能需要好心的提醒一下，很多人都以为，哎呀，我买一个耐用的手机，一下用个3、4年啊，甚至说更长的时间，它会不会这3、4年一直都这么防水呢？其实并不是的。包括高端手机，其实它的防水、抗摔这样的性能呢，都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减弱。尤其是防水啊，就是防水这方面，可能刚买新机的时候呢，它的头1年都是比较防水的，不怕泡到水里面啊。但是可能随着时间的推移呢，这个防水的性能其实也会减弱的啊。这一点还稍微注意一下。我看很多人不是很注重，有的人比如说用了3年了，怎么还是进水了？是不是这个手机有毛病啊？其实并不是，就是说这个东西它可能都是有所衰减的，这一点还是要注意一下。但是整体来讲呢，这个 Pro 的规格是要比 Note 17标准版更高的啊。很多人可能还是会因为这个 Pro 更加不怕泡水里面，所以说会选择这个 Pro 的产品啊。它这个防尘抗水的等级是要比标准版更高的。那个 Note 17标准版刚才说了，就是更多的是一个防泼溅这样一个水平的。即便它是新机，那不小心泡到水里面呢，还是不如这个 Pro 更加防泡水的啊。好，接着往下看，那么它的做工刚才说到了啊，是能稍微精致一点点啊。它的中框虽然是一个直边的设计，但是会有一个小小的弧度啊，就是不会让它特别的硌手。其实也无所谓了。其实我觉得大部分用这个手机的选手呢，应该还是会套个手机壳的，就感觉不到什么了。那么通过这张示意图是能够看出来啊，这个 Pro 它就不是插那个 SD 扩展卡了，它就没有那个功能了。但是它是2个扬声器的啊，就上下立体声这样一个扬声器啊，大家有时间可以自己看一下，我就往下说了啊。那么这块屏幕就要比 Note 17标准版的规格更高一些。那么简单的来说，你可以粗暴的理解为，这个 Pro 的屏幕除了比标准版稍微小一圈之外，其他方面色彩的丰富程度、亮度、清晰度啊，全方位都要比标准版更好啊。你可以理解为这个 Pro 在屏幕上就要更胜一筹的啊，而且它还支持1尼特的暗光啊，就是比如说房间呢黑漆漆的时候，大晚上没开灯啊，那么这个手机可以自动调到一个比较暗的一个亮度，就是说不会特别的刺眼啊，这个也是支持的。然后也覆盖了康宁大猩猩 Victus 2的这样一个玻璃，就是能让它更加抗噪一些，就不是特别的容易把它弄坏这个屏幕啊。所以说这个 Pro 在屏幕上的用料呢，要比标准版要更好一些。那么在亮度上比较明显的是，在户外的大太阳底下啊，这个 Pro 应该会比标准版的屏幕会更亮一些啊。它虽然说都是高刷屏啊，都是用的 OLED 屏，但是这个 Pro 的规格硬件的等级还是要更高一点的啊。那么前置的自拍镜头都是800万像素的，都是一个非常一般的一个摄像头了，只是一个聊天的这样一个水平的啊。所以说，如果说你不需要 Note 17标准版那么大的一个尺寸的话，选 Pro 它的屏幕肯定是要更好的啊，色彩的丰富程度也会更强，清晰度也会更高，因为它是相当于一个所谓 1.5K 的这样一个分辨率。那如果说就像我刚才说的，有的人喜欢看小说啊，但是对清晰度的要求很高，你希望文字看得更锐利一些的话，还是这个 Pro 的清晰度会明显更高一些啊。不仅仅是因为它小一圈，而且它的分辨率也会更高一点啊。所以说这个清晰度啊、亮度这方面，包括色彩上，都是这个 Pro 更好一些啊。也支持到一个高频调光的护眼。其实那个标准版呢也带一点护眼功能，只是说现在的这些国产的屏幕呢，他们都说自己护眼，我就不多强调了啊。好，接着往下看，核心性能的部分呢 ，Pro 的性能是要略高一些的，第4代的骁龙6S， 但是本质上它也不是高端芯片，它只是比骁龙4性能好一些，但本质上还属于一个偏低端的一个芯片啊。但是它的流畅程度啊、速度还是要比刚才那个标准版要更快一些，而且它可选的配置要更高一点，你最高甚至可以选到12+512的。但是我觉得大部分的选手选这个机器是不会选那个高配的，可能更多的人会选低配版，比如说8+128啦，甚至说8+256的人可能选的会更多一些啊，甚至也有人会选12+256的配置，对吧？那么关于这个机器呢，可能8+128选的人也不少，因为它刚好是那个最低的售价，对吧？ LPDDR4X 的内存，然后这里要注意的是，如果你选128的话，它是 UFS 2.2 的，只有256以上支持 UFS 3.1 这样的一个规格。如果说你希望更新系统、更新应用、安装软件的速度更快的话，你还是要选256的版本啊。虽然说它不是一个高性能的机器了，但是如果说你希望硬件规格更高的话，还是256以上。那对于这款机器相对甜点的一个配置，那当然就是8+256这个版本了。而且首销期间呢，价格也不是很贵啊，对吧？它都在这个1500这样的一个档位。反正今年这个行情呢，大家就得学会接受现实，就说不要老说什么去年前年那个没有什么意义了，对吧？今年就是这种行情。
USB 2.0 联友的触控啊，千元机的常规操作了。大家知道它的性能呢，能不能玩也能简单的玩一玩啊，但是更多的还是适合那种刷视频、看直播这种娱乐，而并不是那种打游戏那种娱乐啊。因为说你打游戏，你肯定会追求芯片的性能的啊，这种东西它还是更符合基础体验的用户，就是基础的体验它还是可以的，是不会让你觉得特别卡顿的，但是它运行的速度也不会很快就是了啊。好吧，那么这是骁龙 6S 第4代啊，再加上它这样一个闪存的规格，闪存的规格呢还是要比标准版稍微高一点，毕竟256的版本是可以给到 UFS 3.1这样的规格的。然后我们看一下电池呢，虽然它的屏幕尺寸要小一圈，但是 Pro 的电池容量要比标准版的电池更大啊！你别看那个机器的尺寸要大一圈，但是呢，它这个加厚了嘛啊，它电池还可以放更大一点的，它给到一个9000毫安时的一个电池，67瓦的快充，充电速度也会更快一些啊。那么硅钛负极电池的容量现在都做得很大啊，然后它也支持到一个有线反向充电。那么 Pro 和标准版就都没有无线充电了啊，都没有无线充电了。那如果说你希望电池更大的话，也是可以选这个 Pro 的。但是如果说你对这个要求没有那么高，你觉得标准版已经够用了，其实都没有什么问题，都是那种一天充一次，没有什么电量焦虑的。如果说是一个重度的用户，整天都要刷视频呢、看直播呀，一天要玩手机玩好长时间的话，想2天3天充一次也是很难的。通常都是重度用户一天充一次这样的一个水平啊。但是它是一个非常大的电池，再加上它的芯片也不是高性能高功耗的，所以说呢，它的续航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其实呢，这个 Pro 和标准版基本上都没有什么电量的焦虑，但是呢 Pro 的充电规格会更高一些，充电速度还能快一点。好，那个摄像头的部分呢，我也不想多说了啊。Pro 呢，它虽然是2颗摄像头，但是第2颗摄像头200万像素也是凑数的啊，它主要还是靠这个5000万像素的主摄了，都只能拍到 1080p 30帧的录像啊。无论是标准版还是 Pro， 其实呢都不要指望他们能出片，就是记录个生活的水平，或者说扫个码的水平也是可以的啊，能拍啊，不是不能拍，但是不要指望它出片啊。好，接着往下看，然后呢，失手触控啊这些东西，其实标准版也有，就不多说了啊。那么这里要说一下它扬声器呢，刚才其实已经讲过了 ，Pro 是立体声的，听筒那边还有一个小喇叭啊，然后下面还有一个大喇叭，是大概这样的一个立体声。其实呢，它那个小喇叭那里也没有 N-Bass 填充的材料啊，所以说它的立体声效果有，但是说也不是说音质特别好的那种。但是这个效果吧，有还是比没有强的，而且它也会支持到一个更大的音量，因为它下扬声器，据我了解用的是1115F 的规格啊，它的音量是非常大的。也就是说，如果你希望有一个更好的影音娱乐的体验，肯定呢还是这个 Pro 的效果会更好一些。只是17标准版它的屏幕尺寸确实是要更大一些啊，但是清晰度反而还是不如这个 Pro 的。所以说综合来讲啊，如果说在你预算能够允许的情况下，不差这200-300的情况下，你还是选这个 Pro 的8+256，性价比能稍微高一点，因为至少基础的体验上，屏幕、扬声器、芯片的规格是要比标准版要更高一点的啊。然后 5G 频段也是一样啊，就是基本上国内主流的套餐也都是支持到的 ，WiFi 5、蓝牙5.1都一样啊。然后北斗呢，虽然说多了一个波段，但是说它整体来讲还是没有高精度的手机导航。就稍微有一点点遗憾，对吧？它是没有高精度的手机导航的。标准版和这个 Pro 都是单频的 GPS， 所以说误差还是会稍微大一点的。我觉得看到这里有一些，比如说骑手啊，或者小哥啊，就是说经常依赖手机导航的选手呢，可能会觉得稍微有点遗憾。你说够不够用呢？啊，就是勉强也能用，但是说确实是没有高精度那么方便啊。好，然后多功能 NFC 也支持红外遥控，这些跟标准版都一样，也是短焦的屏下指纹解锁啊，它是不是侧边的？它是在屏幕下方，就是靠边缘那个位置是可以进行指纹解锁的。那我觉得这个 Pro 可能最令人遗憾的地方就是说，同样是这个系列的 Pro， 它仍然没有给到你双频的 GPS 啊。那可能对于一些骑手啊，或者说一些快递小哥，确实是没有高精度的手机导航，稍微有些遗憾的地方。那么其他方面的配置还算给的比较到位，整体来说 Pro 也是非常耐用的一个手机啊，只是说也不是走那种高性价比路线的了嘛。好，然后我们看一下，也是送一个手机壳啊，充电器、卡针就不多说了。那么关于这个红米 Note 17系列2个型号就给你们讲完了啊，你们大概清楚哪一款更加适合自己了。虽说今年这个行情就是说没有特别有性价比的手机了，但确实是红米 Note 这个系列呢，相对来讲还算比较实惠的。那除了有的人会给长辈选这个手机呢，年轻的群体能不能用呢？那如果说你平时也没有时间玩手机啊，大量的工作，包括是个学霸，对吧？就是很少玩手机的用户，那它也是可以的，对吧？
基本的都是可以满足。那如果你是米家全家桶，对吧？或者说甚至是米家智能家居的用户的话，用这样的一个手机，它也能作为一个比较好的遥控，是吧？那么这个东西就根据自己的使用环境来决定了。那希望这期视频对你们的选择能有所帮助。如果已经拿到手的用户，也可以在评论区分享一下你的使用体验，对更多看到这条视频的观众呢更有帮助一些。好吧，那给我点点赞，点点关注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